我怀疑眼前的男人根本不是出租车司机，而是个变态连环杀手，因为他的脸和电子屏证件照完全不一样。我装作肚子疼，想找个理由让他停车，可前面的男人却说：“这地方偏僻，没有洗手间，忍一下吧，一会就到了。”司机一边说着，一边从后视镜里看着我。我尝试偷偷打开车门，却发现车门被锁上了。一种不好的预感从我脑海里冒了出来。我装作疼痛男人，捂住肚子卖力表演：“师傅，你让我下去吧，我真的很急。”可谁知司机沉默地盯了我一会儿，突然问：“你是不是不想坐我的车装不舒服？”那一刻我心头一震，为了稳妥起见，我必须先克服自己的恐惧，稳住他。师傅，你想多了，我是真的不舒服。既然附近没有公厕，那就赶紧开车吧，等路上遇到了再说。司机死死盯着我看了几秒，应该是在判断我说的真假。车子又走了几公里，不仅没有看见公用卫生间，连过路的车和人也没有。而我的手机也因为电量过低即将关机，距离我家还有大半的路程，大约需要40分钟。看着黑掉的手机屏幕，我只能找司机借充电器。司机倒是没有什么大反应，一只手开始缓缓伸向置物盒。当他拉开的瞬间，我竟看到一团杂物掉了出来，有破掉的丝袜以及各种女性用品。除此之外，还有2个不同女人的身份证混在物品中掉了出来，上面还粘着暗红色的污迹。砰的一声，司机迅速慌乱地关上了置物盒。姑娘，你别多想啊，司机绝对有问题，他一定就是新闻里杀害女乘客的变态凶手。这时司机的电话响了，他缓缓掏出一部白色的手机，那手机是受年轻人追捧的品牌，但很明显不像是司机的东西。电话一遍遍地打进白色手机，司机却一遍遍地挂断。最后烦了，他直接关机，将手机丢在副驾上。就在这时，他将方向盘打个转，说：“前边那条路正在施工，不好走，我们走小路吧。”我内心的恐惧几乎达到了顶点。停车，停车！我没办法再假装镇定，因为我已经确定司机就是有问题。姑娘，你别怕，我是不会伤害你的。后备箱里忽然传来沉闷的撞击声，咚咚咚，一下接一下。我的脸上早已没了血色。后备箱里装的是什么？司机目光阴翳说：“是我刚买的狗，本来想杀了吃的，但不想把车里弄得脏兮兮，就打了麻药。这会儿估计是麻药劲儿过了。刚才还说是活鱼呢，怎么又变成狗了？”我当然不信。同时我心里有了一个可怕的猜测，后备箱里装着的恐怕是人，而且还有可能是个女人。就在这时，车子出问题停了下来，不知是玻璃碎片还是钉子扎破了轮胎。司机喘着粗气，阴沉地看着我：“你老实坐在车上，不要乱跑，否则我可不能保证你的安全。”他在威胁我。接着他直接下了车。跑不跑？跑的话，外面大雨瓢泼，我不知道这是哪里，可是不跑，独自面对变态司机，活下来的几率恐怕为0。我在沉闷的车厢里越来越焦躁害怕。咚咚咚，那个沉闷的撞击声再次传来。后备箱里还藏着个女人，我没法下车开后备箱，只能搬到后备箱和女人取得联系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当我把椅背搬下来时，看到的却是一个被五花大绑的年轻男人。他的嘴被胶带封住，浑身都是伤，那双眼睛焦急地看着我，向我求救。我愣住了。你是谁？司机不是新闻里杀害女乘客的变态吗？为什么会把一个年轻英俊的男人绑在后备箱？等等，这张脸好像在哪里见过，他是刚刚出租车电子屏证件照上的人。然而就在这时，外面的司机回来了。